深水埗一名海味铺老板服尸在店内，怀疑因为跌倒失救致死。有隔离铺的店员就说，死者生前经营海味铺超过20年，每日都坚持开铺，年终无休。一个礼拜七日都开足工噶咯，开足噶。我早几日前咧就经过佢门口，系啊，就见到佢个病样病到已经好似有街坊就透露，死者生前育有一仔一女，系屋企经济支柱。据了解，死者患有三高超过10年，而佢经营嘅海味铺以前铺后居嘅形式运作，死者平日独居喺铺内。死者喺上个星期四起冇开铺，直到星期二，隔离铺老板见佢仍然冇开铺，尝试拍打闸门但冇回应，于是报警求助。消防同警察到场之后，发现死者倒卧喺店铺地下近楼梯嘅位置。警方经调查之后，相信案件冇可疑。